大家好，我是面具人啊。今天咱们来聊点技术项的东西啊。虽然说技术项的东西往往都是反指标，但是这玩意儿能带来的心理安慰还是很强的，暗示作用很强。大部分的币圈新手也都是信技术分析这个玩意儿的，感觉好像那个 K 线一画，宏图霸业尽在掌中，对吧？好了，不开玩笑了，我还是不讲技术分析了，我还是从市场心理、市场行为的角度来给大家讲一讲这几天币圈的形势，以及接下来我们的一些操作思路啊。节目最后呢，我会告诉大家一些币的布局的。那好，节目开始之前呢，还是要恭喜一下这几天有收看到面具人节目的观众朋友们、面粉们啊，你们看。在这个加密货币市场整体大跌的情况下，你们要是及时的收看到了我的节目了，买到了我所说的那些币了，比如企鹅币、穿山甲、AVAX、JOE， 那你在大跌的环境下不但是没有亏钱的，你还是赚钱的，对吧？事实胜于雄辩。这几天有赚到钱的观众朋友们、面粉们，请给我留言打1啊！你们看，比特币都跌到了5万多了，这以太坊都快跌破4万了。可是呢，咱们的雪崩链居然还是几乎全线上涨啊 ！AVAX 继续突破新高。那这种情景是不是能让大家回想到今年5月份的时候 AXS 那时候的情景？你看，当时也是全盘都在暴跌，可是呢，就咱们的 AXS 一直是逆势上涨，对吧？雪崩链现在也是这个局势，一步一个脚印的稳步的逆势向上涨，然后呢，就是不知不觉中的让各位面粉们、观众朋友们、面具人的会员们财富翻倍了，对吧？可不是吗？这才多久呀？半个月、1个月？你们翻翻我前几天的节目啊。我讲的这些币是不是几乎都翻倍了，对吧？面具人最近讲的这些项目是不是都在我讲了他们不久之后就翻倍了？尤其是这个 AVAX， 我不知道是我的影响力强还是说这个币本身就强啊。每次当我出完节目了以后，它就暴涨，对吧？而且呢，像什么穿山甲呀、AVAX 呀、Matic 呀，都已经是翻倍、翻几倍的都有，像 AXS 翻了30-50倍，我就不吹牛逼了啊，这是我的经典战役之一。你们看这些图啊，这些图片、这些聊天记录都是我的会员们的反馈啊，人家都赚到钱了，对吧？加个会员又咋了嘛？加个会员不就是为了赚更多的钱吗 ？OK， 不给大家开玩笑了啊。我今天呀，主要给大家来分析一个现象啊，那就是逆势上涨。这是个很有意思的现象。一般来说呢，逆势上涨有3种情况。一呢，就是庄家控盘。理论上来说啊，市场下跌，那么庄家也都会借着这种利空的状态啊，抽走资金、砸盘、套利，制造恐慌性的抛售。等散户们抛售完了以后，他自己再回来铺底儿接盘，然后嘞继续拉盘，形成下一个循环。那这种操作方式是基本上大家都懂的。那么第2种呢，就是等一下啊，我先说一下，转发面具人的节目到3个平台以上，截图发送到我的邮箱，就可以参与抽取本月的大奖 Axie 的机械类的蛋，以及500 USDT 直接转账的大奖哦。那就是我把钱转给你，你爱买啥买啥去，对吧？5、6、30，3000多人民币，1万多台币，对吧？足够你改善一下生活了。如果你不想错过面具人给出的关键商机政治分析，不想后悔没有赚到钱，后悔错过了保财保命的最佳机会的话，比如呢，去年卖房子，去年移民，对吧？我当时已经给大家点醒过了。你们不想错过这些机会，就请打开屏幕下方的点赞、订阅以及小铃铛，这样呢，你就不会错过面具人关键的第一时间的消息了。OK， 咱们继续说主题啊。这个逆势上涨的第2个可能性就是共识强，也就是说，这个盘子在大盘整体跌的时候，散户们却又把目光都投向了一个更有潜力的盘子，比如 AVAX 之类的。首先呢，整体性的大跌并不会太强的影响这种强共识的币，
因为强共识嘛，大家都无所谓，大家的军心都很稳，觉得这个币的这个链条的未来都很好啊。包括这个盘子里面的大小庄家啊，他们也不想砸盘，又或者是这个盘子的庄家还比较少，还不至于形成强庄的模式。那么就要说到我接下来说的第3点了，就是这个盘子还没什么强庄，没什么庄家，属于原始的野蛮生长啊。然后呢，就是项目方他也不想抛售，就像我推的 GHST 啊，你看这个幽灵币啊，它的行情的涨跌貌似是与其他的币与大盘都没有关系，它始终都是很淡定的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别人跌它也不涨，别人涨它也不跌。为啥？因为幽灵币大部分都是散户。这种复古游戏的风格啊，吸引的也都是风格化的玩家，它的用户图谱就是这样。然后呢，就是没什么机构在里面搞事情，又或者说现在的机构还不想搞事情。我侦测到了啊，币安是幽灵币的持币大户，不过这个也能理解，你一个币啊想要上币安，你这个币肯定是要由币安控盘的。但是呢，幽灵币目前还是横盘，没被砸盘，那就证明了币安目前还不想出货啊。那为什么币安现在不想出货呢？说白了就是这个羊还没有养肥，幽灵币的市值满足不了它币安的胃口，现在出货赚不了几个钱，没啥意思。所以呢，类似的概念啊，我们也可以套到 AVAX 去看。首先 AVAX 它是平台币啊，是整个生态链的核心啊。然后呢，就是平台币死了，整个链也就差不多完蛋了。所以呢，项目方他没事干啥呀？把自己的平台给毁了，好不容易辛辛苦苦搭建的平台就这样砸死了啊！只有那些个一本万利的用那种套皮游戏或者是套皮项目的那些准备撸一把就跑的，做个网站搞个什么啊资金盘圈人的那种，花不了多少成本的那种，可能就是骗人，把人撸一把就跑。但是你说他辛辛苦苦搭建那么大的一个平台，那么大的一个技术链，他怎么可能瞬间就把自己砸死了呢？对吧？项目方无论如何都不会让自己的平台币死的，因为这之后的利润实在是太大了。就像币安，他从币安链得到了多么大的利润呀，这个都是天文数字。所以你们看，币安是无论如何都要保证币安币活着的，同样的一个道理，那么 AVAX 也就不会死啊。反而呢，你看它现在逆势上涨，这就是一个很好的广告效应，尤其是对散户来说啊，逆势上涨是非常的吸睛的。这种效应，这种现象会给散户们造成一种，哎呀妈呀，大盘跌了它还涨，那万一大盘涨了还得了吗？就造成这种感觉。其实啊，还真的是有这种感觉。大家来看这张图啊，我之前讲雪崩链的市值的时候，它的市值也就是7到8左右吧。目前呢已经是11了，可是呢，号称全球最大的交易所的币安现在的市值也只有19点几。哇！大家要记住，雪崩链可是没有什么中心化交易所的呀，而且呢，雪崩链也没怎么满天打广告呀。他更没有大把的中国韭菜给他输血卖命呀，他更没有习近平国家共产党给他背书呀。就这，雪崩链的市值都已经快赶上币安链了。什么？你说 SOL 链也在雪崩链之上？那么面具人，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啊，下一个被雪崩链秒杀掉的、超越掉的就是 SOL 链了。雪崩链就是下一个新的链王，你不信啊？信不信？不信，大家可以走着瞧啊。好，我标题中说到了企鹅币啊 ，PEFI 是雪崩链上的狗币，对吧？我这个话暗示的已经很明显了，那就是目前呀，雪崩链上的项目呀，大部分都是缓慢的、稳步的上涨，就像那个黯然销魂一样，在这个不知不觉中啊，你慢慢的拿着，它就翻倍了，对吧？但是呢，雪崩链现在
，shut up， 等会儿给你喂奶啊，别叫，哎，配合点嘛，大哥啊 ，OK， 听话。但是呀，雪崩链不要叫了。但是呀，雪崩链现在没有那种暴涨暴跌的那种，就像那个狗币一样、石币一样，一下子几天就翻几倍，对吧？没有那种刺激感。但是嘞，这种刺激感往往就是最容易吸引韭菜的。目前雪崩上的比较成熟的项目之中啊，也就是企鹅币的市值最低，像穿山甲呀、GOE 呀都已经很高了。如果说要制造一个像狗狗币那样的明星项目的话，企鹅币是比较合适的。哎，你看今儿翻倍了，明儿翻倍了啊，涨了好几倍了，对吧？然后嘞，韭菜们就来了，就来 FOMO 了啊。这个 FOMO 情绪啊，是永远都阻挡不了的。这些韭菜们就是喜欢追涨杀跌嘛，对吧？那么考虑到这种情况啊，面具人我是买了7万多个企鹅币啊。差不多算有个50-60万人民币，哎，50-60万人民币对我来说也不算啥，你们可不要效仿我啊！当然了，除去那些大佬面粉之外啊，那人家有钱咱也没办法，人家有钱想怎么买就怎么买，对吧？但是你们要记住了，万一这个企鹅币爆破起来啊，翻它个2倍、3倍、5倍。那你说我这50-60万人民币不就变成了几百万人民币了？那我岂不是赚大了？当然了，50-60万人民币只占我总资产的很小一部分。如果说你们资产比较吃紧的话，你们就拿一些娱乐资金出来玩一玩就行了，对吧？啊，然后嘞，我还要给大家说啊，企鹅币的总数是有限的，是2100万枚吧，对不对？反正大家仔细观察啊。企鹅币它现在涨涨跌跌，上上下下也就那样，证明了没有什么大的资金进来。目前呢还是共识状态，所以呢我建议啊各位用一些资金埋伏一下也是可以的。如果各位求稳啊，那穿山甲就是最稳的。你看这个穿山甲，它基本上就是跟 AVX 是铁绑定的 ，AVX 它涨一点，它穿山甲也涨一点。也不怎么跌，就是这样缓慢的、稳步的向上涨。我这只鸟是个嘤嘤怪，你看它要求摸头，然后就要吃奶，哦，呀，咬疼我了，松口啊！哦，我的天！咬出来一个指印儿，我的天，一个嘴巴印子。继续说主题啊，我告诉你啊，刚说到哪儿了？穿山甲 AVAX 如果涨到了300，那穿山甲还能再翻2倍，因为他们俩是强绑定的。穿山甲是雪崩链上的头部交易所之一，也算是几乎是最大的了。如果说各位求稳，可以玩穿山甲。可是呢，如果各位要追求爆发力、追求利润的上限的话，就可以入一些企鹅。当然了，企鹅币的风险也是相对较大的，具体呢就看你个人取舍了。OK， 如果各位观众有想要紧跟面具人的投资策略的，包括我月底这个有一个神秘的好东西啊，我会提前的给我的会员分享的，也算是一个盈利的好机会吧，一种颠覆性的玩法。如果你们各位有想要参与的，请下载 Line 或者 Telegram 搜索添加 ID Maskman118 办理会员入群手续。OK， 各位，祝你好运！我的鸟要吃奶了，跟你们说再见了啊，拜拜。